直播吧。7月30日讯，据泰晤士报透露，申办2022年世界杯期间，卡塔尔曾雇佣媒体人和情报团队，在申办对手国家宣扬举办世界杯带来的负面影响，这严重违反了国际足联的世界杯申办规则。国际足联规定，世界杯申办国家不得对任何其他成员协会或竞争者发表任何形式的书面或口头评价，无论是正面、负面或其他的评价。知情人士透露，在2022年世界杯申办期间，卡塔尔在每个竞争对手国家，主要是澳大利亚和美国，雇佣媒体人包括记者、博客作者和知名人士来宣扬举办世界杯的负面影响，以降低其他申办国的民众支持率，而这正是国际足联重点考察因素之一。除此之外，卡塔尔方面还雇佣了公关公司和情报团队，有组织性的进行虚假宣传，发起舆论攻势，以此影响其他申办国民众对世界杯的看法，破坏对手的申办活动。泰晤士报希望国际足联就此事展开独立调查。英国文化、媒体及体育委员会主席达米安·科林斯表示，如果泰晤士报披露的情况属实，那么卡塔尔将面临国际足联的制裁。科林斯说，这需要进行适当的独立调查，国际足联应该明确这一点。如果卡塔尔人违反了规则，他们应该面临一些制裁。而卡塔尔方面近日发表声明，称拒绝接受泰晤士报提出的每一项指控。